主题是洗衣机洗衣服是否会脱落塑胶纤维。我们在洗衣服的时候发现有那种很多小小的东西，然后就上网查发现，排汗衫跟泳裤都会脱落塑胶纤维，然后我们就想说，如果不同塑胶材质脱落塑胶纤维数量会不会不一样？在这个实验，我们就是要想如何把一个中心的主题，就是不同织物的维系纤维脱落率，然后把它串成一整个完整的实验。然后我们假设的是合成纤维在磨损会比天然纤维产生更细小的塑胶微粒。然后这是我们的材料跟分工，然后可以看到这3张图片，在最右边这个黑色的，这个是泳布，就是尼龙的材质，然后下面这个深蓝色的是牛仔布，它是纯棉的材质，然后这个粉红色这个是排汗衫，它是聚酯纤维的材质。然后我们的步骤就是要先准备3种布料，然后截取那个同样的大小，就是2×2。然后第二步骤就是要把这3种布料分别放进洗衣机里面，然后清洗10分钟。然后第3步骤就是要把那个洗布料的水，然后用滴管滴在滤纸上，然后用滤纸收集起滴水中的纤维为例。然后第4步骤就是要观察，把那个滤纸放在培养皿上，然后在接波显微镜下观察，然后再记录。然后第5步骤就是在比较3种材质的那个微塑胶纤维脱落数量，然后再把它整理成表格。然后这个数据，我们是用解剖显微镜在2×2的范围空间内观察塑胶纤维的数量，然后聚酯纤维的数量是最多的，有15个，然后尼龙是第2个，有2个，然后纯棉就没有。然后从我们实验数据中可以明显的看到，聚酯纤维就是掉落的情况最严重，然后我们就看到大量细小的透明微丝，然后从布料上掉落，就是这里。然后相比之下，尼龙材质的纤维掉落的数量是排第2，然后这符合了我们当初的实验假设。然后市面上常有的聚酯纤维布料，例如那个排汗衫，通常都是由无数个短纤维纺纱而成，然后这些短纤维会扭成一个线的一个模式。然后在洗衣机强力的搅拌以及物理磨损下，线头的末端会显得非常容易因为摩擦，然后就会发生断裂脱落，然后进而造成微塑胶的污染。然后相反的，泳衣常用的尼龙，它的结构就会采用较韧性较强的长丝，然后也比较耐磨，不易断落或脱落。The most shocking part of this experiment was realizing that laundry about more than just washing away the dirt. Under the microscope, we witnessed dozens of tiny polyester microfibers shaping from the dry fish sheet. It made us realize that microplastic pollution not only from visible like straw and plastic bag, it also comes from invisible threads hidden within our daily clothing. And this is our reflection. One area for improvement is this experience workspace organization. The lab table become a bit cluttered, which made us
finding specific tools difficult times. If we hadn't used clear labels, we may have easily mixed up the samples. In the future, maintaining a tighter workspace will help us work more efficiently and reduce the risk of experience errors. And we initially used a compound microscope, but we found that it was unsuitable. So we use dissecting microscope instead. Thank you for listening. 时间用了5分51秒啊。好，那我们就2分钟 Q&A， 好，把握时间，好 ，OK， 谢谢。好，那我们开始。请往中间站。好。我们一开始遇到困难就是我们不知道要怎么去找到那个塑胶纤维，然后我们查了一些资料，就是我们用洗衣机就可以把那些塑胶纤维去洗出来。好，这是个问题。就是既然聚酯纤维那个释放量最高，那我们以后是不是都不要穿这种方式？我们有去查一些资料，说我们可以在洗衣机上面加装一些滤网，或者是我们用一些其他东西来过滤掉这些塑胶纤维，让它不会直接流到大海里面去，让那些鱼吃掉，然后再回到我们身上。你们是怎么收集你们的那些实验的水？我们就是先装那个，我们是用25公升的水在洗衣机里面洗，然后我就是让它设定10分钟之后，我自己暂停它，把那些水再从洗衣机里面用出来。所以3种材质都做一次这个事情。对，然后在其中我们有先清理那个洗衣机，让那些误差不会让那些纤维互相污染。为什么你们需要纯棉的衣服？纯棉衣服是我们用来对比，就是让它，因为其他2个是塑胶嘛，但是我们怕那些东西可能不是塑胶纤维，所以我们有用一个对照组，就是用纯棉来看是不是纯棉也会有那些东西。然后我们最后一个问题了，你既然测出它们其实都或多或少都会脱落下来，对不对？那假设你要设计更进阶的实验的话 ，OK， 比如说那个观察到它对后续的一些危害或影响的话，那你大概会朝哪个方向去做，或是怎么去设计更进阶的实验这样子？我应该会设计可能海水对比一般河里面的水，看他们那些盐分什么的会不会对这些东西有更大的影响，比如说盐可能会让它摩擦更多，或者是更少，我不确定，但是我觉得可以去做那个实验。OK， 好，谢谢。好，那么掌声谢谢这一组下，好 ，OK， 谢谢。